二五哈，好，那就是 at 180，哦，画一次给各位看好了，这个角度应该是这样子，这边是180，对不对？再加45，等于多少？25哈，好，没错，好，这边的话呢就是小于225，Enter，再来往上，好，往上50。再来往左50，再来往下50，好，最后按一个 C，Enter 就好了，啊，这样的话就结束了。那最后你就做一个简单的标注，标注的话线性这边哈，可以从这边，但是哎，你看现在没办法标注，为什么？因为我锁点不见了，端点不见，对不对？怎么办？Shift 加上右键，锁端点也可以，这边就有端点，有没有？但是最好还是哈。把这个改一下，这个一定要端点，一定要打勾才可以哈，确定。这边到这边，好，往下，好，Ctrl Z 好了，好，直接再做一个标注。这里的话，我想你们试试看这个部分。那其实还有更快的方法，好，更快的方法。那等一下再来看好了，画面还给各位一下哈。